不要哭哦。当兵还蛮苦的啦，可是我当兵其实也给我很大的刺激，就是也当兵的时候，整个营上弟兄啊，只有3个是原住民，一个是我嘛，另外一个是我们的副营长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土人乐团的团长阿信。但是因为副营长实在做人太机车了，所以整个营上弟兄们都很讨厌原住民。然后突然觉得自己被这个，怎么会有这种感觉？在那个当兵的时候，啊，给予自己一点鼓励，然后开始做一点点认识自己的功课和反省。出社会很辛苦了，那我想到我妈妈教我的唱的第一首母语歌，这也是一个阿美族早期那个出社会的时候都会纪念的一个民谣，多种版本，我都说这是祝福歌，也有人说这首歌叫巴西瓦利，因为地区就人巴西瓦利，然后有一个乐团刚好就叫巴西瓦利，好唱唱，我用我自己的方式来唱。